就是 GS 每天的必经之路。今天是个好日子。三二一，炸！三姐，你在干嘛？六哥，你不是被我挽住了吗？哦，原来是你，好你个三，想吃烧鸭吗？烧鸭，六哥加油！烧鸭，烧鸭，烧。啊、六哥，你在干嘛？我只是路过，我就是路过。文杰不要。虽然六哥看起来很欠揍，但是我希望你放过他。让我们去吃烧鸭。好好好。